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荒野垂钓280天啊，今天是第1天。朋友们，我们又到了新位置啊。这个地方的话，我相信喜欢钓鱼的人应该知道这个地方，应该揣到了啊。这阿毛啊，之前的野钓基地，我们去参观一下阿毛的基地啊。这就是阿毛大师的撩鱼居，做饭的地方啊。这应该是他的仓库。哦，这边还有水源吗？看一下，已经没水了。看一下啊，之前在视频里面看过阿毛大师的撩鱼版。这个江景房没得说啊，这刚刚来的钓友。这是后面以前的老房子。但是呢，我们还是可以看到里面啊。钓鱼去，开杠开杠。我们这次来带了一点那个嫩玉米。第1天的话，我们就拿那个嫩玉米钓一下。听说这里面的草鱼钓上来就是10多斤的啊。我们来试一下，今天气温也可以。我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未来几天都会升温。这个玉米看着就有食欲啊。好甜。我们先削上一盆啊，把它搓散。我们先打上几勺啊。朋友们，钓了有4、5个小时，空军了。野钓就是这样子，保护是意外，空军才是主旋律。